大家好啊！现在呢，我就是来到了离黎明镇驾车大约30分钟的这个潘丹 Waterfall。这里是一个景区，这个景区之内呢是有那个什么洗手间啊之类的设施的。那进来这里呢，门票就是一个人要10块钱马币。那我现在呢，就先给大家看一下，它一进来这个停车场这一带的情况是怎么样。特别是我只给大家哪里是厕所。我知道很多人呢，去到一个地方，第一件事要找的呢就是厕所。那这个呢，就是它这里的这个停车场，大家一定都会将车停在这里。在停车场过来呢，就可以看到有一些卖东西的、卖水的、卖吃的，还有卖这种衣服，还有游泳用具的地方。在这个的后面呢，就是那个洗手间了。大家可以在这里用一下那个洗手间。在这边呢，就是有一个应该是让小朋友们玩水的区域。我现在呢就过去给大家看一下。那这边呢就是有一个玩水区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它这里就有建了一个水泥建的堤坝，就将这个水呢斜在这里，让大家可以在这里游泳，变成一个半天然变半人工的游泳池。然后再接下去呢，就变成了溪流。你看到很多人呢都在这个溪流上玩水，还有人在这个溪流的旁边呢露营。那这边呢过来呢，假如没有搞错的话呢，这里我们看到的这一个楼梯上去呢，就是前往这个盘滩 Waterfall 的这个登山的路径。我们可以看到它这里有一个牌子啊，就写着“笋该盘丹 Waterfall”。现在呢，我们就开始攀登这个小山，去这个笋该盘丹 Waterfall。这个 Waterfall 的中文名字是什么呢？我还不知道。假如我知道了，我再跟大家分享。这里呢，它应该就不是很高而已，而且它都是有台阶的，估计就是应该比较好走一些。大家就跟着我的脚步，一步一脚印的来探索这个美丽的马来西亚吧。这时候呢，我就看到很多人在这个溪边啊野餐、露营，还有很多小孩子呢，就是非常开心的在那个水里面呢玩水。这里就是一个非常非常开心的地方，感觉上很多人一家大小呢，趁着周末就来这里。我看到那个瀑布呢，好像就是马上就要到了，就在前面。那这一小段路呢，其实我认为就是没有问题啦，大家都可以，对的。只要我们不需要爬到那个瀑布的最顶上面呢，我估计即使是老人家，只要不是坐轮椅的，应该来到这里都没问题。这里我看到又有一座吊桥，这座吊桥好像就是比较稍微有一点挑战。这里呢就有2条路，一条路呢就直接上前
去到那个瀑布那里。一条路呢，就是走这个吊桥，走到这个山溪的对面去。那这样子呢，我就决定，我先走到那个瀑布那里，去拍这个瀑布呢给大家看，然后再回来走这个吊桥。那好，我现在就向前行，带大家去近距离看一下这个瀑布。那在去这个瀑布的路上呢，我们看到那个瀑布的水流下来之后啊，它其实还有一些小的落差的。我们就看到很多人呢，都在那里，在那个小瀑布下面练功。瀑布越来越近了，我们马上就会站在这个瀑布的前面。瀑布到啦，我现在就先给大家在这里看个大概吧。我现在呢就会走下去，从下面呢给大家呢再往上看，估计那个景观呢会更加好一点。它这里的台阶呢就是比较原始的，所以大家要稍微小心一点，不要滑倒了。我们出来玩嘛，最主要是玩得开心，同时就是要安全。那我现在呢，就回到来这个吊桥这里，我准备呢，就从这边走到吊桥的另外一边，然后再从对面呢，这样子走下去，从另外一面看这个瀑布。那说不定呢，从另外一面一看呢，又会有不同的感受。所以我们现在就过吊桥吧，跟着这一对马来朋友们，跟着他们一起过吊桥。大家过这个吊桥的时候呢，要扶着，要专注过桥，但是呢，也不要忘记了，我们其实是来看风景的，所以呢，大家一定也要看一下它的风景是什么样子的。这是没有瀑布一边的这个风景。我们再从这一边看一下呢，这边是有瀑布这一边的风景。那因为现在它的太阳的照射呢，是让它变成有一边黑一边亮，光线的对比呢就比较很明显，而且从这里看呢，就可以看得到这个瀑布的全景啊，包括它最上面那一层瀑布。那我们刚才在那个瀑布的下面呢，是看不到它最上面那一层的。那在这里呢，就可以看得比较完整，也看得比较清楚了。假如喜欢拍照的朋友啊，这里也是拍照的一个好地方。好，所以我们现在就先过这个吊桥吧。而且这个吊桥，你看啊，有人一边过，还一边在这里跳几下，增加大家过这个吊桥的那个
性。所以我们说，出去玩啊，看风景要从多几个角度去看，特别是喜欢摄影的朋友，要多找几个角度。有的时候那个角度稍微偏一点点啊，那个整个感觉就会非常的不一样。我们现在呢就下去这个瀑布的下面去看一下。我下来这边呢，再看这个吊桥，转过头来再看这个瀑布。那因为是角度的不同呢，所以那个感觉呢也就有稍微的不一样。刚才没有看到的呢，现在又看到了。比如说在左上面最高处那个溪流，我刚才是没有看到的，现在就看得一清二楚了。正如我们古诗里面所说的“远看成岭侧成峰，远近高低各不同”，所以大家要多从不同的角度看待事情。那好，这一期视频呢，我就带大家来这个临明附近的孙基盘丹 Waterfall 来看了一遍。这个瀑布呢，是一个充满着欢乐的瀑布，很多居住在附近的居民呢，都会趁着周末的时候来这里，带着一家大小来这里玩水，享受一下美好的周末时光、家庭时光。那好，这个视频呢就到这里结束了。假如大家喜欢我的视频的话呢，请为我的视频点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